去灌牛斗，一心要报复兄仇。帐下儿郎千百对，他凭楚国放罢休。本帅心无命运，自责自寻。可恨平王无道，杀我满门，山起床头无，姓孟，吴王其中，寡谋为帅，前征大败楚军于汉水，今正好直捣阴城。闻得赵王派南娃大将前来迎战，岂能容他张狂众将官？有阵前去者啊！
人马攻打楚国，千帆一战，囊娃元帅逃亡他国，十环将军战死沙场，是俺杀之重围，不免渡过汉水，报与大王之道，就此马上加鞭。Thank you.
之中错为强，杨为定邦子称王，今年屡遭吴国扰，大好山河坐转场。哦，错过离阵赵王再回，自继位以来时常与吴国交战，可恨吴子胥背之弃义，逃亡吴国，自来边疆与他父兄报仇，故一曾命大将南蛙前去迎敌，不知胜负如何。乃是奴婢在禅房怒问。遵旨，大王有旨，斩放龙门呐！神隐去宫门候旨，随旨上殿呐！领旨。亲家，真情金鸡回朝作甚呐？哎呀，大王啊！我从开兵交了文章，兵兵破金烧火阳，南王逃走。是皇上眼见万军山过寒江，嗨，这便如何是好？臣妻乃王，一臣之间，臣可人马再说一战，一决胜负。哦，一决胜负。大王，不可因何不可？倘若背水一战，我国兵为将寡，恐难取胜，那时则岂不是玉石俱焚？臣妻大王，一臣之间，不日写下谢罪之词，前去求和，免遭屠塔。哦，免遭屠塔啊，大王。求和已非上策，分晋的此番吴兵进犯，乃是伍子胥挂帅，想那伍子胥为报父兄之仇，岂肯善罢甘休？倘若吴王不允，岂不是枉受其辱？
那吾王若是应允了呢？纵然应允，定要夺我之兵，掌我之阵，叫代王低头称臣。那时些我楚国的江山社稷就恢复无力了。哎，言战言和，皆非上策。臣请大王，你有何万全之计？以臣之见，倒不如假立阴臣，暂避相逢。吾兵未至，吾若弃臣逃走，这锦绣山河岂不毁于一旦？叫吾怎对先王与陛下也？啊，大王，今日用兵兴兵伐纣，那都是君臣结于一旦，武功贪腐，取走兵州，携得兵来恢复社稷。
哀家蒙候，先王宴驾，且惜满朝文武福报皇儿登基，自妻子息忠臣良将，国家大事得以依赖。闻得那伍子胥投到吴国，要与他兄父报仇，如今已濒临城下，皇儿早朝不知怎样商议，供我们伺候了吧。启奏太后，吴国人马围困郢城，水泄不通，城池将破，大王请太后同奔别国，再出后局。快宣皇姑觐见。遵旨，太后有旨，皇姑觐见呐。
楚国忠义之臣，将他尸首好好陈列起来。好。且惜阴沉一破，众将官有寻找平王尸首去者。好。想我楚国又闹兵患，家家逃难，民不聊生。朕可是宁做太平犬，不做离乱人。来此一事南山，待我砍起柴来哟。
是贵人到了，失敬了。岂敢！贵人，你为何折腾？模样啊！是我保定大王逃出城来，不想中途被贼兵杀散。啊，乔哥，你再一次砍柴，可曾看见大王他等打此金那个？我再一次砍柴已久，并无一人打此金那个。
想举世旷观，难道是我父兄的冤仇就不完人？好喝帅有何见教？将军率兵到此，敢我随长拿平王使官不成？哎，联军平王气势于中，不想举世空观。哎，将军呐、那平王自知罪孽深重之空，死后被人翻掘墓，故而造下了这许多的孽种。但不知那则坟墓今在何处？就在这了台。
元帅，平王失手在此。下落，大王已平安逃出龙潭虎穴了。待我谢天谢呀地，感谢天地。大王虽然逃走，可战乱未必能消。那伍子胥为报他父兄之仇，掘开了平王的坟墓。将这尸首足足打了三百余鞭，这还不算呐，他还动用吴国的兵将，所到之处杀人放火，奸淫掠权。吴云呐，子孙，这就是你大大的不是了。将你父兄之仇一报，也就是了。你不该涂炭众生，残害百姓。啊，只恨当初放你走啊！哦，听贵人之言，敢莫与那乌云相识么？当年那伍子胥被逼无奈。
逃离吴国之时，我们曾在长亭相会，结为兄弟。啊，愧上我也。这就好了，这就好了。啊，老张，我有意收拾一方，劝其退兵，你看如何？你若休书，我情愿前去下书。哦，老张有此胆量，有此胆量。好，好，好，如此借问方一用，待我与你去来，这就好了，这就好了。待我先我去。
好了，就烦老张将诗信下于那乌云营中。我去下诗，顺从就走，这就好了，这就好了。多谢老张，臣乃是国破家亡，看好堂，要将直升。